连锁书店金石堂又有门市要收摊了。好，上个月呢，北新店才宣布说12月25号要熄灯。那么相隔不到半个月，现在又公告，将近营业了30年的天母店也要在明年来歇业。好，不敌这个电商的冲击。对比他们全盛时期，在全台有100家的门市，如今只剩下35家。很多民众说，真的是非常的不舍。在天母经营将近30年的金石堂宣布即将歇业，可以看到门市上张贴优惠海报，已经开始展开封馆的感恩回馈活动，也出现不少书迷来捡便宜。2层楼百平空间，近30年历史的天母店要拉下铁门，门市和脸书上也贴出公告，因为租约到期，只营业到明年1月8号，还感性的写上感谢有您成为我们美好的曾经，让许多周边的老住户感到不舍，还蛮可惜的。我们怎么说啊？因为它就是跟麦当劳一样，就是一直都在这边，就好像附近少一间比较常去的看轻小说的店之类的吧。实体书店不敌电商冲击，金石堂在新店的北新店日前才预告将在12月25号熄灯，半个月内又宣布天母店也将关门大吉。金石堂在1982年成立，对比2001年的全盛时期，有100家门市，目前仅剩约35家。金石堂近年也积极经营网络书店。因为阅读能力的改变不只是台湾，是全世界的一个趋势哦。那整个年轻的族群也好，都习惯在网络或者是荧幕上去从事整个阅读。那传统书籍的阅读呢，慢慢也在改变当中。大品牌缩减门市，不约而同从天母商圈开闸，包括星巴克、博朗咖啡等指标性的老店，天母商圈掀起倒店潮。专家指出，主因是捷运没有直达天母商圈，以及商圈的板块移动，人潮往信义区和西门町跑。如今老书店要从天母退场，时代的眼泪又再度落下。民视新闻李文科、黄启豪台北报道。